今天是2023年12月31日星期日，这是2023年的最后一天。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在新的一年里事事顺心，生活和工作都可以蒸蒸日上。视频的开头，我们先看一下周深在海外榜的情况。首先，在最新一期的马来西亚星星音乐龙虎榜中，周深的歌曲《迷途》是拿下了周榜冠军，这是该歌曲上榜的第三周，同时也实现了三连冠，恭喜。同样是这首《迷途》，在最新一期的马来西亚购炫20音乐榜中拿下了周榜冠军，该歌曲同样是拿下了周榜连冠，再次恭喜周深。另外，2023年一年一度星知大会向全民用户发起了2023年星知调查，最终出炉了文娱生活2023年度歌曲 TOP3 榜单，周深的歌曲《借梦》位列第二，又要恭喜周深了。说到周深的歌曲，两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歌曲《奔赴》发布了，这首歌曲是人民日报制作的2022跨年主题曲，是在歌曲《生活总该迎着光亮》的原曲上重新填词而来。当然，既然提到了跨年主题曲，那么周深今年的跨年歌曲《浮光》也在近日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的原曲是来自网易音乐人的一首纯音乐《The History》，经过重新改编和填词制作而成。这首歌曲也即将在今晚的 B 站最美的夜舞台上唱响。既然说到了跨年晚会，那么小编最后就预告一下今晚的舞台吧。北京卫视和江苏卫视的跨年是在今晚的7:30，北京卫视跨年演唱的歌曲是《若梦》、《乌兰巴托的夜》和《音乐学堂》，而 B 站最美的夜和央视跨年启航2024是在晚上8点开始。 B 站最美的夜的歌曲有《千灯之约》、《Unstoppable》、《浮光》，央视跨年晚会有歌曲《灯火里的中国》。另外，扬帆远航大湾区2024新年音乐会会在明天，也就是1月1日晚上9点开始，演唱的歌曲是《人间星河》。今晚四场晚会，你最期待哪一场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即场更新。